聖趙榮司鐸及中華殉道諸聖節日咆哮的雄獅智慧篇3章1到9節，伯多祿前書4章12到19節，若望福音12章24到26節。小德蘭福傳之友曾慶道神父讀經反省。2026年7月9日，耶穌基督基督信仰的中心是成了血肉的神耶穌基督，卻又是被釘死在十字架上的罪犯。一個被釘死在十字架上的人竟成了世界的救主，這是我們信仰的鬼。然而耶穌被釘在十字架上，不是因為犯了該死的罪，或犯下任何罪，平生從未說過謊或做過壞事。相反的，正是因為太完美了，惡人上刑現絕，欲除之而後快。耶穌曾說：你們以為我來是給地上送和平嗎？不，我告訴你們，而是來送分裂。路加福音12章51節。真光進入世界，但世界卻不認識、不接受。但凡接受的，能成為天主的子女。3若望福音1章11到12節。耶穌要人面對並做出決定。不堅持真理的人是不會樹敵的，因他可以隨時見風轉舵，左右逢源。基督自稱為真理，說話不拐彎抹角。你們的話該當是，是就越是，非就越非。馬竇福音5章37節。甚至的敵人也不得不承認說：師父，我們知道你是真誠的，按真理教授天主的道路，不顧忌任何人，因為你不看人的情面。馬竇福音22章16節。主耶穌也因此受到惡人的迫害，而曾告誡門徒們：世界若恨你們，你們該知道，在你們以前，他已恨了我。沒有僕人大過主人的。如果人們迫害了我，也要迫害你們。若望福音15章18到20節。今天我們紀念的中華殉道聖人是十足的名副其實的基督徒，他們像師父耶穌一樣，不是由於做壞事而被處酷刑，或遭殺害而歸於泯滅。讀經1，而是忠於基督信仰，堅持了真理，獲得了永生的榮冠。他們當中有主教、神父、修女，但更多的是男女老幼的平信徒。在千禧年豐盛的120位聖人中，有76位是平信徒，上至79歲，下至7歲。他們大都沒有受過正式的神學培育，但對道成人身、捨己救人的基督的信仰卻如此堅定。他們對主耶穌傳授的基本信仰道理十分認識，不單認識，更身體力行。他們對主的認識是受信德光照的，他們對主的愛是忠貞不二的。教會由於有這些忠貞不二的基督徒，才得以從一粒芥菜子成為一棵大樹。致命聖人的血是基督徒的種子。初期教會如此，現代的教會也如此。一粒麥子落地死了，才結出子粒來。福音讀經，這是一個極大的奧秘期。這期再次得到印證，迫害不但沒有消滅教會，反使教會更茁壯，像爐中煉淨的黃金。讀經2，信仰更加精神堅定，也練出近代史上成千上萬的殉道聖人。他們雖然還沒被正式封聖，但他們的名字已被寫在天上的生命冊上了。對上主之愛忠信的人，必與上主同在。讀經1，我們今天紀念中華殉道聖人，不只是為了紀念光榮的先人，更是為了激勵現在的我們去效法他們，忠於基督，勇於為真理作證，生活在現代這個外表崇尚自由、俗化了的世界裏。為信仰作見證，不是透過流血致命，而是內心的，日復一日選擇基督的不流血殉道。今天相反基督的勢力更加狡猾陰險，他不是明顯地要我們不去敬拜天主，而是在我們身邊放置各種各樣的假天主，對我們不是威逼，而是利誘。我們很少碰到貼住標籤的毒藥，卻時時可以碰到裹住糖衣的毒藥，引誘了更多的人掉進外表美麗的陷阱。
我們今天需要威武不能屈的紅色殉道者，更需要富貴不能淫的白色殉道者。有位聖人曾越過洋的話，基督的福音是咆哮的雄獅，卻被我們變成了寵物小花貓，要跟住我們往東走，往西走。咆哮的雄獅，意指福音對我們是有所要求，極具挑戰性的。我們要以福音標準來改造自己，捨棄自己，跟住福音走，而不是把福音變成隨我的喜好轉的小花貓。今天我是否把福音從咆哮的雄獅馴服成了寵物小花貓？福音對我有沒有挑戰性？給我原因和動力去接受考驗，甚至可以挑戰我到捨生致命？還是我用超級市場心態去挑選我所喜歡的，讓我感覺舒服的，而略過那挑戰我的，要求我為他人服務犧牲的？我們邀請人來追隨基督時，是用可能獲得在世的物質利益來吸引他們，還是用與基督一同去愛和奉獻來挑戰他們？中華殉道聖人，請為我們祈禱。